好，现在我们看安全生产技术基础的第一章，这个第四节，木工机械的安全技术。首先，我们了解一下木工机械啊，它是进行木材加工的机械，称为木工机械，是吧？那么第一个呢，就是先了解一下木工加工的特点和危险因素。首先是木工加工的特点啊，木工机械它的这个机械的这个运转的速度很高。啊，是高速的这个机械，啊，加工的对象呢是木材，木材呢可能会存在一些天然的缺陷，是吧？比方说有一些接头啊，有一些这个，弯曲啊，这个等等，啊，而且呢，木材容易燃烧和爆炸，啊，这个木材切割的时候它有这个，木材是易燃的啊，而且呢，它的木粉尘会发生爆炸，啊。另外呢，作业呢一般是敞开式的啊，敞开式的这个开阔的这个空间，啊，另外呢，手工送进工件啊，用手推这个加工木料啊，手来操作啊，所以它的这个特点呢是危险性比较大的。啊，第二个，木材加工危险的因素有哪些啊？包括这个第一个主要的机械危险啊，机械危险就是。这个机械的这个运动产生的这个机械伤害，另外呢，还有木材的生物效应危险啊，这个也是区别于我们前面说的这个金属这个机械的这个不同点啊，它有生物效应的危险，因为这个木材它有一些这个生物的这个细菌、病菌这些啊，还有化学的这个危险啊危害，化学呢就是我们有一些材料有这个防腐剂。化学药剂，啊，化学的危害，另外还有木粉尘的伤害啊，木粉尘，除了这个刚才说的爆炸啊，那么我们还有这个尘的这个尘肺，啊，尘肺病啊，另外还有噪声振动的这个危害啊，在木材加工作业的时候产生振动，产生这个噪声。好，那么刀子切割的发生概率呢是比较高的，危险性比较大，是吧？所以木材当中主要是刀具切割。啊，容易造成机械伤害。木工的机械事故啊，第一位的呢是平抱床啊，平抱床就是我们这个手工这个操作的。第二类呢是这个锯机类啊，包括的是主要是这个软锯机和带锯机啊，这个我们后面也分别要介绍的，它的这个危险因素。好，第二个我们看一下木工机械的安全技术措施啊，安全技术措施首先第一个就稳定性啊。我们稳定性要好，啊，保证这一个，木工机械的这一个安全稳定可靠。第二个就是操控装置啊，就是我们的控制操控装置要灵敏可靠，啊，在木工机械的每一个操作位置上面都应该装有使机床相应的危险任务停止操纵的装置，啊，要求这个刀具的主轴要求在10秒内停止，是吧？也就是说。容易造成这个人的这个伤害，所以我们要也能够，使它停止，啊，每一个操作位置上都要有这个停止的操控装置，啊，第三个是工作台和导向板，啊，工作的这个平台上面，啊，我们也有这个危险，是吧？造成这个人的这个划伤啊，这个碰伤。第四个是刀具及刀具的总成体，啊。刀具是最危险的，是吧？因为它运动的这个刀具，造成这个人体的切割，机械的这些伤害，啊，那么对它的要求呢，就是应进行平衡式的试验，并标记最高使用的工作转速，啊，做平衡，啊，而且这个速度，最高速度我们要控制，啊，第五个呢，就安全的防护装置，啊，安全防护装置，啊。那么，刀轴与电器应该有安全的联控装置，啊，配置必要的手用工具，啊，这是我们的防护装置，这个也是必不可少的，啊，也是一个重要的这一个措施。第六个呢是非机械危险的防护，啊，包括电器，啊，降噪与减震、防尘毒这些也需要防护，是吧？电器的防触电，啊，噪声，啊，这个震动，啊，防尘防毒这些都要注意。啊，第三个呢，我们看一下木工平抱床的安全技术啊，就分别对刚才说的，平抱床啊、带锯机、软锯机，我们分别来做介绍。
平抱床呢，就是它是工作平台啊，然后这个推着这个木料在上面这个运动啊，导致这个盗窃作业的啊，所以它的这个危险性是最大啊。手工推压木料啊，它是从高速运转的这个刀轴上方通过，是木工平抱床最大的一个危险啊，因为用手推，常见的伤害就是抱刀切割手的这一个事故。那么具体我们针对的这一个措施有哪些呢？第一个就是工作平台，啊，这个平台，工作平台它是由两款工作平台安装在刨刀轴两侧形成开口，是吧？因为你这个中间是刀，然后两边的是台子啊，我们把木料往上放和推，啊，那么形成开口是露出这个刨刀轴，该部位呢我们称作存口或者刨口啊，这个地方是最危险的了。好，安装后的工作台离地面的高度应该是750到800毫米，是吧？就是我们这个高度适宜人的这个人机工作的这个高度适宜。开口量呢应该尽量的小，啊，就是根据我们工业要求，这开口量不能大了，一开口大了人，这个肢体容易手啊容易接触到它。啊，工作台存板与切削软之间的径向距离应该保持3+-2毫米啊，也就1到5个毫米的这个距离啊，就是这个我们的这个两块板不要离这个刀近了啊。第二个呢，就是刨刀轴，这是主要的这个危险因素了啊。刨刀轴是高速旋转的，是吧？它的这个轴这么旋转，刀轴呢由刨刀体、刀轴的主轴、还有刨刀片和压刀来组成的，形成这个刨刀轴。啊，刨刀轴的这个要求有哪些呢？第一个啊，刀轴必须是装配式的圆锥形的结构啊，圆锥形的这种刀轴啊，运转这个比较平稳。严禁使用方形的这个刀轴啊，不能用方的啊，这是我们的一个很重要的一个要求啊，也是要求大家重点去了解的。啊，在运转的过程当中，不得松动或者刀片发生径向的滑移，是吧？我们不能够这个刀安装要牢固，不能够松了。而且不能发生径向的啊，就沿着这个圆周的这个方向的这个滑移啊，轴向的这个可能还有一定的这个活动啊，径向不允许的，啊，径向啊。啊，第二个，组装后的刨刀片，这个径向伸出量不得大于1.1毫米啊，也就是说它的这个刀口露出来很小，1.1毫米啊，即使伤了啊，也就是把人的这个皮伤了或者浅的这个伤害。不会导致严重伤害，啊，还有第四点，牢固要有牢固可靠的防护罩，标出单向的这个转动，啊，这个，方向是吧？转动方向标出来，然后有制动的装置啊，有紧急停车制动装置啊，这是我们就是刨刀轴的这个安全要求。啊，第三个呢是加工区安全防护的装置啊，就是说你人不要和这一个刨刀轴相接触了，是吧？我们采用的是遮盖式的安全装置，就是平时不作业的时候、不工作的时候，我们这个在刨刀的这个上口上面，我们是有一块板给盖着的啊，遮盖式的安全这个装置。啊，我们要求第二点，刨削的时候仅打开与弓箭等宽的相应的刀轴部分，也就是用多少你打开多少，啊，也就是说你只有这一个。用的这一部分打开了，其他部分我们都是还是这个遮盖住的，啊。第三个，应该有足够的强度与刚度，是吧？就是你这个安全装置要足够的强度、刚度，能够承受1000牛的径向的这个压力，啊，径向的压力，啊，径向位移以后，与刀刃的剩余间隙要大于0.5毫米，啊，0.5毫米，就是说你这个间隙，啊，要。即使有这个镜像位移以后，你也要这个保持一定的这个间隙啊，不要切割到这个我们的手，切割到我们的板。啊，第四个，安全装置闭合要灵敏啊，闭合的时间不得大于80毫秒啊，这个时间有一个限制啊，有个限制。啊，这是手压平抱啊，接着我们看带锥机啊，带锥机呢，它的就是。垂直切割的啊，垂直切割，我们这个把这个木料给切割开的，啊，那么锯条的切割伤害是主要的这个危险因素，啊，
包括这样的，第一个就带字条的安全要求啊，这个带字条的锯齿啊，锯这个锯了啊，它这个有上轮下轮带动这个锯在旋转，啊，齿深不得超过锯宽的四分之一啊，这个齿深度啊不能太大啊，节头呢不得超过三个啊，这个我们的锯条的这个节头不能超过三个，两个节头之间的长度应为总长的五分之一以上啊，也就是你不能够太短了啊，这个锯条啊，我们要可以接，接头不能超过三个啊，那就是说最多是四个这个锯条接在一起啊，而且每一个锯条它的这个长度不能太短了，这个至少在五分之一以上的这一个长度啊，锯深不能超过四分之一啊。第二个是操控机构的这个要求啊，上锯轮升降机构啊，应该与启动操纵机构连锁，要设置这个急停的按钮啊。上锯轮啊，这个升降机构它这个主动的这个啊，这个应该是主动这个驱动的啊，所以我们有这个连锁啊，而且要急停。第三个，带锯机的这个安全防护装置啊。上锯轮的防护罩应该能够罩住锯轮的四分之四、四分之三以上，啊，也就是说我们上面的这个锯轮应该是罩的，有一外面加罩。非工作锯齿呢不外露啊，工作锯齿可能外露，非工作锯齿是不能外露的。啊，第四个啊，除屑降噪减震，啊，那么这个也相应的这样一些技术要求，啊，尤其像机舱的噪声，空运转的机床噪声最大升级不得超过九十分贝啊，九十分贝，这个我们在前面也讲了，85分贝、83分贝、90分贝、80分贝、90分贝，所以它有这样一些不同的这个噪声控制的要求。啊，第五个是软锯机啊，就是软盘啊，软的啊，这个软的，你把跟木料往上面一切，它切割开啊，软的，啊，放到这个轴驱动啊，平面这个进料作业的，啊，锯面的切割伤害。啊，木料的反弹抛射打击伤害是主要的危险啊。一个是切了，啊，一个是你锯完了以后的这个，它是一块的这个锯成两块是吧？那么它可能锯开以后它可能有反弹。还有手动进料的软锯机必须要装有分料刀啊，自动进料的软锯机呢需装有指离器啊、压料装置和侧向的防护挡板，送料滚啊应该是有防护罩。啊，也就是说，我们这个也是同样也有罩啊，有这个相应的一些这个防护装置啊。首先看第一个锯片与锯轴啊，这是主要的一个这个运动部件危险啊。软锯片连续断裂两齿或者出现裂纹的时候，应该停止使用啊。也就是说，如果断了两个齿，连续断两齿啊，连续的。不是不连续的断两齿以上也没关系，是吧？就必须要连续的，两个齿断了那不行，不能用。还有出现裂纹了不能用啊，随时可能断了。啊，软锯片有裂纹不允许修复使用啊，出现裂纹以后，不光是不能用，如果是软锯片的这个裂纹啊，那就报废了，不能够修复。啊，第二个是安全防护装置啊，安全防护装置啊，分料刀的顶部。应该不低于锯片软轴上的最高点，就是我们有分料刀啊，分料刀这个能够把这个软锯给它罩住的啊，罩住的啊，不低于这个锯片软轴上的最高点啊，也就是说它能够罩住这个软锯，与锯片最靠近的点与锯片的距离不超过3毫米啊，也就要靠近它啊，能够起到这个合适的这个保护。其他各点与锯片的距离呢，不超过8毫米，啊，8毫米，最近的不超过3毫米，其他的不超过8毫米，啊，也就是说能够接近它、靠近它，而且把它罩住。好，看一下例题啊，木工机械刀具的运动速度高，容易造成伤害事故，木工加工过程中的危险有害因素啊是哪些 ？A. 模具的危险伤害，木工。设备结构具有的危险伤害，木粉尘的危害，啊，这个模具，还有这个结构，我们指的这前面指的冲压剪切机械的是吧？不是这一个木工机械的，说是错的，啊 ，B
模具的危险伤害，这个刚才说的也是我们的这个冲压设备的，噪声震动危害、火灾爆炸这是有的啊，木工机械有的。C 噪声和震动的危害，木工机械有。电动机转速降低啊，电动机的转速高才是它的这个木工机械的这个危害，转速降低不是的啊，所以也不对。啊 ，D 机械伤害有是吧？有我们这个木工机械的这个运动，还有木材的生物和化学危害，刚才也说了有是吧？有细菌、病菌，有这个防腐剂啊，还有木材的这个火灾爆炸，啊，粉尘爆炸，啊，所以正确的是 D。好，接着看，在木材加工过程当中，刀轴转速高、自动化水平低，存在较多危险因素。下列关于安全技术措施的说法中，正确的有哪几个？多项选择了 ？A. 木工机的刀轴应该与电器有连安全的联控装置，刀轴和电器应该要连锁啊。刚才也说了，防止这个我们的伤害。B. 手动进料软锯机必须装有分料刀啊。刚才说了，我们这个软锯机装这个分料刀有的，自动进料软锯机需要有指力器啊，自动进料的要指力。啊，不能回来了。压料装置和侧下的防护挡板，这个也对的，没有什么问题，是吧？保证这个人体的这个伤害的，啊。C， 木爆床的爆刀片径向伸出量不得大于1.1毫米啊。刚才说的也是的，对的啊，不要伸得太多了，啊，也是对的啊。所以 A、B、C 这个都是对的。D， 手压平爆的刀轴必须使用方刀轴，这个就错了啊。前面我们讲的应该使用软锯型刀轴，禁止使用方刀轴，啊，好 ，E 带锯机应该设急停控制按钮啊，带锯机我们应该有急停控制啊，而且每一个运动部件都应该有这个急停控制啊，所以对的啊，所以除了这个 D 之外，我们其他都是对的 ，A、B、C 都对。